怎么样了？我记死了，且饭不必再玩。小生的时间是一道危机的路咯，一定是红娘子不肯用心过日子啊！是我不肯用心，先生身上有钱的啊！你那不见天下的好事，小姐见了就办了礼，差一点将红娘拉到老夫人那里去发达。我看你呀，不要再胡思乱想了，趁早收了心吧。一我也不必再来，他夫人要请我，我要回去了。红娘子，红娘子，你这走了跟我再与小生作事，红娘子，你要救我一救啊！你这两分的美梦，负了我第一财产，现在是人面再大，下一次我再管再小生命无别路，一定要生命建在你的身上。红娘子，你要救我一救啊！经不起你才比好小不与为难。红娘子，我这关于你说话，我这点是忘了。小飞机里的电梯，你是去快来。哎呀，红娘子呀，怎么有这样的喜事呀？哦，若是小姐的为事嘞，我理当远去。哎呀，今天不及枉费今日。老先生，你怎么了？红娘子，小姐让我多日家的，在此中歇着呢。此中歇着什么？小姐呀，我今要到花园里去。我要你到花园里去做什么？到花园里去相会呀。喂，我不相信。你不信哪有理呀？先生，你将自己念给我听听。在月西边下，迎风无半开，不将花影浓，一日月人来。红娘子那里听不听了啊？我不懂，这是什么讲的？我讲给你听。在月西边下，就是小姐在叫我等月上而去，迎风无半开，就这个小姐开门来等我啊！不将花影浓，他就叫我挑夫娘去。一日月人来，就是小生母来了啊！这句真的只是这样讲？不是这样讲的，红娘子你来讲吧。小生乃是在私密的名下，绝不为家所小飞真的这样去？哎呀，红娘子你困啊！哦，嗨，小姐你好，小姐那马了两人来听，既然既是的外人呀也，天天里一扎身漂亮家庭，他带我拜了礼，女爷。小生是一个读书之人啊，红娘子呀，叫我怎样挑得过花园的分量啊？挑与不挑是你们的事情，与我有什么相关？小姐呀，小姐，你既然不与我说明，我也不来讨破于你。但关键呀，你是我瞒得过我红娘啊！啊，红娘子，红娘子，哎，红娘子。小生竟要是比挑不可了啊！这个西厢下，迎风观开，不将花影浓，一日月人来。先夫谁不把无心，遇到好事来遇这个西厢下，必须要等月上小生方能前去。哎呀，
他呀啊他呀，你何苦生死一人？你就与我早一点下去吧。